把那菠菜拿上来，腌上一点，拌上一点凉菜，拌两个凉菜，很好的。好啊，这两天出去时间有点长，也没在家里好好做饭。我爸说：“哎，太想念你做饭了。”说炒个鸡鸭蛋，我给他炒土豆丝，或者炒红烧洋芋，再炒个炒米粉，再拌个凉菜。待待中午吃个米饭菜，准备东西。刚贴了半天才知道家里没牛肉，迫不得已我把我1公斤200多的牛肉，本来是要说做西餐用的，来个尊贵一点的朋友做西餐用的，结果今天我们要炒土豆丝炒米粉，用掉它，冲水，时间长没切土豆丝了，不知道技术咋样，看一看。咦，还行，还可以切出来火柴棍儿。准备的怎么样了？土豆丝刚切好，看我刀工怎么样啊？哎呀，我看看，均匀吧，还行吧？可以，丝儿能均匀就行，可以。切好牛肉，打个蛋清，给它腌一下，哎呀，就行了。蛋清啊，这个蛋黄有点调皮，它调进来了。再加一点酱油，菜已经准备好了，弄上3-4个菜。今天老妈他们主要是买沙发，然后那个小房子沙发，还有茶柜。老爸这我们两个盯着这边看这个干活呢。土灶炒菜，那绝对是很香的。拿鸡鸡草引桌。大家有没有一些怀念小醋的感觉？大铁锅，先把这个土豆丝焯个水，让它炒醋特别脆的。土豆丝炒个肉的，今天我们辣皮葱姜蒜，再放一点西红柿，新鲜西红柿一定要新鲜的。你们回来了吗？小七，小七回来了。为我们凯旋归来的妈妈和她丫头，炒了4个菜，汤就没弄了，开水行了。咱们正宗的炒米粉，拌个菠菜凉菜，整个土豆丝炒肉，西拉蛋，有荤有素，荤吗？这不算什么素的。可以了，可以。哎，老头子，你的手大不大？花了多少钱？不大，你现在不要问了，花了多少钱？你没有花给7-8千5-6千的，你花吧。先吃饭，现在这一点饱得很，少花一点。你先吃饭，肚子吃饱了，我再跟你说花了多少钱。你这意思要吓唬我们的是吧？我已经开工过去了。咋样？味道怎么样？我用心做的，我看你们辛苦了。对，就喜欢这个吃完饭把菜吃得干干净净的人。不是，看看今天还挺满意不？满意。满意啊！哎，这娘俩造掉了，反正不少。不敢让老爷子知道，老爸知道了害怕血压上去。今天你完美的回来，我们完美的在这房子干活，然后就等现在就等院子搞好了，院子搞好以后，家里来的朋友绝对很多，到时候就好好露一手。我可以开个农家乐。对啊，我给挣钱嘛，是不是啊？你花钱我再挣回来，偶尔接桌。对，是吧？这个想法完全不错。我给你拉生意。可以啊，真的。没问题。我的手艺还是可以吧？凑合，你土豆丝还切的标准的吧？标准。还行。